11月19日，据以色列时报报道，就在此前，以色列遭到450枚火箭弹减一导弹连续轰炸的72小时之后，仅仅度过了5天的和平时间，以色列北部以及戈兰高地附近数个地区又响起了凄厉的警报声，有大批导弹来袭。以色列谍报组织表示，导弹发射阵地在叙利亚境内，极有可能由伊朗军队操纵发动袭击，并且其向以色列国防军提出了警告，德黑兰可能在预谋更大规模的袭击活动。外界推测，此次伊朗军队直接对以色列发动导弹袭击，极有可能是因为此前发生在伊朗境内的游行示威活动。随着美国对伊朗石油制裁的期限越来越长，其制裁导致的恶果也越来越严重，在出口石油无法满足国内经济的情况下，其中一部分财政就需要通过伊朗平民来维持，因此伊朗此前决定提高成品油的售价。然而这个决定却遭到了伊朗民众的反对。让人匪夷所思的是，原本仅仅只是个别加油站的普通游行闹事，最终却演变成了波及数十个城市地区高达10余万人的反对游行示威活动。游行示威者高喊口号，要伊朗总统鲁哈尼下台。面对这种情况，伊朗情报部门迅速运转，最后锁定了真凶。事件主要由美国和以色列在背后推波助澜，特别是以色列在其中发挥了关键的作用。要问中东地区是有能力并且有决心攻打伊朗，毫无疑问肯定是以色列。以色列从未放松过对伊朗的警惕，在此前美国抛弃库尔德武装的时期，以色列依然为库尔德提供了大量的武器以及后勤援助，希望库尔德能够在中东地区立足。一旦库尔德武装在中东立足，就能号召伊朗境内的库尔德居民，便能迫使伊朗进入内战的模式，由此可以最大限度地消耗伊朗综合实力。除此之外，以色列还对叙利亚境内的伊朗目标频频展开高强度的空袭行动，不仅仅摧毁了伊朗的援助物资，同时还摧毁了伊朗位于叙利亚西北部的火箭工厂，导致伊朗在叙利亚境内直接生产大威力火箭弹的想法破灭。此次伊朗游行示威活动接近平息时，伊朗方面便迫不及待地展开了报复行动。此前巴勒斯坦在加沙地带已经对以色列进行了猛烈的火箭弹打击。以色列国防军表示，空袭警报于当地时间19日凌晨5时左右响起，在应对导弹袭击的过程中，其铁穹末端反导拦截系统拦截了至少4枚来袭的导弹，但是以色列军方并没有透露此次事件对方究竟发射了多少枚导弹。有媒体报道，此次袭击以色列的导弹由叙利亚首都大马士革的军事基地发射，一旦被以色列军方证实，未来叙利亚大马士革境内或将持续遭到以色列的报复性空袭。从当前来看，以色列先后遭到了巴勒斯坦第一大武装哈马斯和第二大武装杰哈德，现在又可能遭到了伊朗军队的直接打击。未来一段时间，以色列周边的压力将骤增到一个新的高度。